天气炎热，老年朋友们真得舍得开空调呀！不要为了省一点点小钱，因小失大呀！有人都因为这样进了 ICU 了。澎湃新闻报道说上海有一位侯阿姨呢，最近被家人送到了医院，光 ICU 就住了10天呀。他有什么病呢？其实他平时身体很健康，还不到70岁，只不过呢，他太过节俭。这2周以来，上海气温特别高室温达到39度、40度都是正常的。有那个武警战士站在室外地表温度都快60度了，我们看着都心疼啊。还有相关媒体指出说，近几十年来，夏天最难熬的大城市恐怕就是上海了。但是说实话，幸亏进入到现代文明社会之后呢，我们有空调躲在空调房里，管你外面温度有多高，我们生活还是很惬意的。但是有很多老一辈的老年朋友们说实话，就是为了省钱，明明家里有空调，不舍得点。咱细想一下，空调费电，它能费多少钱呀？你为了省这点电钱，把自己折腾病了，太得不偿失啊！这位侯阿姨就是这样，子女都上班了，自己一个人在家里不舍得点空调，室内温度多高结果子女下班回来发现阿姨不对劲一量体温41.4度这比人体正常体温高了好几度，赶快给他送到医院去，他都快昏迷了，而且正常的救治降体温已经没有用了，直接送到 ICU， 在 ICU 里就待了10天。大家知道在 ICU 里待1天要花多少钱吗？那绝对比你省下的电费高个几十倍、上百倍，甚至上千倍吧。幸亏经过在 ICU 里10天的治疗呢，侯阿姨转危为安了。据医院介绍说，入伏以来气温越来越高，当地医院接纳的老年人患者也在增加，有很多老年患者就是家里明明有空调，不舍得打开，结果患了热射病，甚至有一位男性老者由于太热了，在家中昏迷了，摔倒在地上，那个地面温度由于过高都给他搞成慢性烫伤了。所以大家可以想见一下，40多度的室外天气你不开空调，整个家里闷得跟蒸笼一样。老年人本来就体弱多病，有各种各样的慢性病，这个身体代谢也差，跟年轻人没法比。你还不点空调，你还不给自己处于一个凉爽的环境中，这简直就是慢性自杀呀！以往一到夏天就有很多蹭凉族，很多人都说要到商场待着，要到图书馆待着，为什么呢？去享受呢凉爽的空调。白天人家营业的时候你能蹭到，晚上怎么办呢？我们真是建议大家有的钱该省，有的钱你真是不能省家中明明几千块钱的空调都买了，你为了省几块钱、几十块钱的电费，把自己折腾病了，送到医院中，那得花多少钱呀？如果再有个生命的损失，那是不是太得不偿失了呀？